下鸡蛋，把这鸡蛋翻炒一下，来点酸豆角、蒜米、小米辣，先把它爆香一下，加点包菜、胡萝卜丝，先把这配菜给它炒一下。再下入我们的米饭，先把这个米饭给它拍散一下，8块。然后再开始调味，这是炒粉料，这是盐、老抽、生抽，淋在这个饭上面。再一气呵成，把它炒熟炒透就可以了。收到了。收到了。再上点蚝油。来点美味的小葱花，出锅了。